Hello， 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是采摘一些这个地瓜叶儿。地瓜叶儿呢可以用葱爆炒，或者是炒，就稍微一炒，然后用蒜调起来吃，都很好吃。这片地瓜叶就是我们前一段时间做摘的那些地瓜叶，都已经长得很茂盛了。那长了这些地瓜叶怎么采摘呢？因为我们主要是吃地瓜叶，不是主要的为了吃地瓜的，所以说呢采摘呢就是说为了让它以后更好的长更多的地瓜叶出来。你看这个地瓜叶长这么长了，那底部的这些呢，你看它已经都开始储到地里边了，这些呢就你不最好不要动它，因为呢这些呢就是说你最好还能弄点土给它盖盖最好，就是说因为它都拖到地下以后它就会生根，那就相当于它能够就是说吸收更多的营养，长得更旺，就是让根部更发达。对，但是呢不动它，但是并不代表不可以采摘它。比方说这个地瓜叶你就可以采摘，然后呢它这个地方呢就是说虎到地里边长根，但是呢这些呢它还可以再长是枝来，就像这样长出枝子以后再长叶，所以说呢你可以把它叶弄了，然后里边的小嫩枝呢你就可以留着。你照镜一下看一下，你看见了吗？这个叶子和梗之间还有一个小叉叉，这个呢就是你把这个地瓜叶梗剥了以后，这个它就参出来，就像就会再长一枝子地瓜叶出来，所以说你把叶给它掰掉就行，它会再长出来地瓜藤。对，但是呢像弄到这里了呢就是有点太长了，我就可以把它的头打掉，这样的话呢就是说你看现在光秃秃的，过不了几天这些就又长得枝叶茂盛。你看这个地方已经开始发出新的枝子了吧，对，然后你把这些都旁边的那个叶子你就可以摘掉吃。 okay. 然后呢那些这些发出来的嫩枝它就用不了几天，因为它根都已经长得很那个旺盛了，所以说用不了几天它就会再长出来。你看像这些一只一只的都是长出的侧枝来。okay. 但是呢就是说你吃的时候呢就是说它只要是这种你看都长出已经长出新的侧枝来了。所以说这些你就地瓜叶你就可以背着吃了就行了。你看了吗？这个是地瓜叶，地瓜叶中间长出来小新的枝子，对，你就把地瓜叶背了就行了。然后这个呢，就又能长出一枝子来。你看这个地方也是，我可以把它背掉叶子，叶子背掉，枝子留那儿，枝子留着。你看光秃秃的了，你看这一枝实际上都已经，而且你不背这个，不把这个叶子摘掉吃。过两天它就老了，都发黄了。你摘了以后，你看摘了以后，这就是它们已经又长出来枝子上长出来的小侧枝，你看了吧？主枝上长出了小侧枝，所以这样的话你就，你看着光秃秃，过两天就都长出来了。哎，你看看，这都已经长出侧枝来了，所以你就把它们都掰掉就行了，那个叶子，留着那个小的嫩的侧枝。用不了几天他们就能就又窜出来很多的侧。 对，没错，这个上面的嫩嫩的汁儿就弄了吃就行。对，你摘地瓜叶的时候就是光把这个地瓜叶把它背下来吃，然后太长了的头你也把它打掉就 OK 了，然后呢剩下的它的这些呢就能再发出很多的枝子。如果说它一直都长得很旺，那个叶子都长得绿油油的，那就说明它肥料很充足，你也不用给再上肥。如果你发现呢好像不太茂盛了，叶子有点发黄了，那你就可以，你看可以在它的根部，对，然后给它浇一点那用厨余做的那个沤的那个水，它不仅是氮肥，因为那里边有氮磷钾都很丰富，因为你里边什么都有嘛，所以说氮磷钾都有在里边，对，给它上一点儿，然后呢浇一浇，然后再用水冲一冲，对，就会长得非常的旺。对，一直到冬天来之前你都可以吃地瓜叶。对，
你看都是侧枝，侧枝以后你就把它的叶子就打掉吃了就行了，不是处理一下就可以掰了吃了，掰了吃了以后然后让它长，对，然后呢我今天就掰这些就够了，哦，这些就 plenty， 对，不过这边还有很多，不过不要一次不要摘很多的，地瓜叶不好放，嗯，对，有你吃多少现吃现摘，这些足够吃一顿的，一顿够了，嗯，这个呢枝子呢就是说你可以用个东西，用点土给它，就藤子再给它用土给它压一压，压一压，这样的话它就可以长根，嗯，这样的话就是说整个的它这一片都是枝藤，然后又它你发现了每一个叶子都长一个侧枝出来，对，所以说就长很多的地瓜，你看这一枝子、嗯，你看这一枝在这儿，嗯，都已经都侧的地下都已经开始长侧根了，就扒了地底，对，过一段时间它都拖的到处都是，然后呢地底对往前进，到处都长根，所以说那个地瓜叶就很茂盛，对，所以栽这么一片就足够你吃的了。你看他这个在农村里，他们说那个地瓜，你要是吃地瓜的，不是光吃叶，他就需要翻藤不叶。如果说地瓜叶你不翻它的话，嗯，那个地瓜梗它就因为它就敷到地里边，就是再长根，然后它就吸很多营养，然后呢营养都被这个枝叶吸收了，它的地瓜就长不大，嗯，长不好，嗯，对，所以说要你要想吃地瓜的话，嗯，就要经常的翻藤，就是把它的蔓儿经常的翻一翻，为了吃地瓜叶，所以爬到地下地瓜藤那最好不要动它，就是让它在地下再发根，是不同的，对，这一片它就会繁殖很多。哎，不知道大家是不是已经吃到你们种的地瓜叶了？希望你们也都能早早的吃上地瓜叶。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视频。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请帮忙点赞和转发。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谢谢。